圆的日子吗？娘亲，你为什么还不来接我？青儿，娘亲有要紧的事，要离开一段日子。遗诏是引金华点数的地方，好好修炼。 酒，哎，来了，客官，这是您的酒。哎，客官，您这光喝酒也没啥意思，要不要尝尝咱们醉仙楼的招牌菜——全蛇宴？全蛇宴，可不是嘛，这蛇呀，它可是个好东西，浑身上下都是宝、哎。你要不要尝尝？啊、好好的蛇猫皮筋骨，就是为了满足你们这些人的口腹之欲吗？ 我就是不想吃全蛇宴，不想吃全人。<noise> 啊啊啊你要你要你要管！ 是谁在这里多管闲事呢？原来是个和尚。妖孽，竟敢公然行凶！今日我便要替天行道。替天行道？哼！我呸！ 所有的东西，你都可以拿。你再仔细看看，千儿，娘<妈>，你可吓死娘了！怎么跑这儿来了？娘带你去买桃鱼好不好？再不许乱跑了啊！谢谢你啊。你别做梦了！难道女孩指的是你自己女儿啊？你给我闭嘴！ 要出谜还是猜谜呀、啊？出谜的话，我就请自行提写一个灯笼。若是猜中了谜底，便可以领走你喜欢的灯笼。真的吗？对呀、啊，这游戏倒是有趣的紧。那我先出谜吧。好嘞。 快去看咐医生啊！碰到了活动礼品的很多。来，姑娘看看吧，来看看。这个好看。啊，这个，这个好，这个适合你。哎，这是一对，要不然这是一对啊都拿了。哎。那都要了。都要了，一对是五十钱。好。给钱。钱谢谢谢谢谢谢。拿着，不许乱丢吧啊！来。走啊 别走啊！你买了灯笼，还没给银子、啊。哎哎哎，来了来了！你等会儿啊。来。哎，好嘞。哎，谢谢姑娘啊。哎，你等等我。哎，谢,谢谢谢，慢走啊。 当然了，你看那个、看到了，好玩吧？哎，喜不喜欢？这个特别漂亮，哎哎、就说特别合适是吧？你这做什么太过分了！再试试这个，这一起啊，值钱。小杨，我今天是愿意花钱的心情。这么喜欢。走吧。行也过立也过坐也过卧也过这个灯谜倒是挺有意思的。的挤、啊、什么挤急？掌柜，可否借笔墨给我一用？

这说的是，也是什么？嘿嘿，公子以迷面打迷面，倒是别致的，这点灯笼就是公子的了。多谢掌柜，嘿嘿不客气。这位公子今晚猜中几十个灯谜了吧？掌柜<贵>，嘿嘿请问这个灯谜是谁出的呀？是有个姑娘，刚走没多久。 我喜欢这个。哎呀，男<哪>孩子家家的要这个干什么呀？嗯，若如其话。这香囊与这折扇最般配。可小公子喜欢这折扇，我便把香囊一并赠与小公子，好吗？嗯嗯嗯嗯嗯、这做工啊，倒是有几分精巧、嗯。小公子实在是太可爱了，烦请夫人替小公子收下。娘，我要。哎呀，好好好、啊，就你最调皮了。 哎，收好啊，不要弄掉了。嗯嗯，这些灯笼、啊、都挺好看的，你快看咱们那个叫，是吧、啊？老板，哎，这位姑娘，之前那个灯笼呢？啊，姑娘的谜语被猜出来了，那位公子已经将灯笼拿走了。哎呀，可惜呀、啊，可惜！要是刚刚那位公子还在的话，定会将姑娘引为之一。 那位公子、啊、留下了一盏灯笼，指明说要送给姑娘你的不知姑娘可能几人？啊、哦，灯笼在这，我拿下来。哎，哎我要的不是这个，我看中的是那个。我就要这个。哦，谜题我已经知道，请带我答上。老道拨珠盘，仙人弹妙音。 你们都是从哪学来的？峨眉山那可是普贤菩萨道场，金年藏经阁，海纳百川。我在那里百年之久，怎么可能没有些学问呢？百年、哎，你念了一百年书，你不觉得闷的话？积财千万，无过读书；以文会友，寻觅知音，这是雅事，哪里闷了、啊？娘，我想要这顶帽子。小公子，你还挺有眼光的。这些花样都是最新的，这顶帽子与你家公子特衬，而且。 才三百钱，娘、啊，陶真不喜欢戴帽子，算了。可是我这只有二百多钱，零头你都留着，我只收二百钱。啊、太好了，谢谢店家。呐、啊，这个给你。 忙是小店赠送,送的，拿给小公子当个纪念吧，谢谢，谢谢店家，谢谢。 去没没有没有看到齐东龙的孩子？有没有。没事了吧？啊！你有没有看到一个孩子？你有没有看到齐东龙的孩子？你有没有看到齐东龙的孩子？长生,长,生长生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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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爹。 手流血了，哦、啊，这就一点小伤，没什么大事。小伤要是不处理的话，严重起来可是要人命的。 还有很多人，白姑娘，你找个安全的地方躲起来啊！嗯、凡人身躯虽弱，但心智与勇气却不输任何族类。快点儿！解雇！解快结果结果求求大家了，救救我娘！我娘还在里面呢。我们也想救、啊、我娘，可是门被大火给封死了，冲进去点死的。救救我娘！求求大家！

我就想办法帮他。我地无龙，我灵化雨，借我东风，以血为笔，集其于一。 神树妖根本就不能用，你如果强行降雨，被天兵天将发现，是会遭天谴的。人命关天，我顾不了这么多了。大家都不要慌，找那些茶水，把自己的袖口打湿，然后捂住口鼻。我害怕。不好，是那禅杖的声音。那毕竟禅杖对妖气最为敏感了。 你一旦用逆天的法术，那臭和尚一定会把你当成那只大妖的。倘若我不用法术，今日便会有更多无辜的人命丧火海。那些凡人都不惧死，我又有何惧？你要是害怕，你就先走吧。行吧，我小青也不是不讲义气的人。要是那臭和尚真的来了，我替你顶。你快点。嗯、妖孽，放下孩子！我倒是神圣？ 原来是个自不量力的和尚，给我退下！我留你一命，伤人性命还敢大放厥词，今日便收了你。大家注意身体，尽量靠墙壁，一起跟我去二楼露台。 小心点、啊。 ハハハハ